上半场美股股灾，黄金白银暴涨，那下半场呢？去年黄金白银的无脑暴涨你没有买，美股股灾之后的反弹你也没有砸钱进去，也无所谓了，因为接下来要发生的不是谁赚钱，而是谁的钱会被重新分配。所有的投资逻辑呢，将会在农历新年之后完全的改变。因为我讲了这么久的收割环节，也就是这场局的下半场终于开始了。美国在今年终于动刀了，什么意思呢？我在1月29号的时候呢，做了一个调查，因为我们手上的白银半年翻了2倍，黄金1年翻了1倍，所以我就让大家去投票，说说你觉得黄金白银的价格接下来会怎么走。结果第二天开始呢，黄金最多就跌了 21%， 白银最多跌了 47%， 而这一场暴跌呢，对不起，我们也是推手之一，也是其中的一群卖家。因为美国做了2件事，触发了我和我弟子的自动止盈。系统为了保护我们1年多的利润，就自动的卖出我们手上的黄金跟白银。无数人也跟我们一样，同一时间呢被迫止盈，就引发了这一场的暴跌。而当所有的人同一时间做出同一个动作的时候，那这不就是我们之前所说的连环计的下半场吗？大家好，我是扫地僧，注意听了。这第一件事，美国让自己家也是全世界最大的黄金交易所 COMEX 去上调了保证金。什么意思呢？我简单一点啊，比如说你今天想要借钱去买1000万的黄金，那么你至少要拿60万出来当押金，这个交易所呢才会借给你1000万去买黄金。这个押金呢就是保证金。那么你可以去思考一下，为什么我要跟你借1000万呢？因为我手上只有60万嘛。你现在上调押金了，突然让我再拿20万出来，也就是多拿1/3的钱出来抵押给你，那我怎么拿呢？要不就是我卖掉一部分的黄金白银还给你，要不呢就是你来卖掉我的黄金跟白银还给你。再简单点呢，这些借了钱炒黄金跟白银的人被要求付更多的押金，但是他们拿不出来，就是爆仓了，所以就只能同一时间去平仓，也就是被迫卖掉手上的黄金跟白银。这就是为什么白银跌的比黄金更狠，因为白银的保证金被要求从 11% 涨到 15%， 黄金呢只是从 6% 涨到 8%， 而同一时间呢，加杠杆的人爆仓被迫平仓，我们这些没有加杠杆的人呢也被迫自动止盈了，那黄金跟白银的价格呢就会被砸得更低了。所以这是不是就证明了我之前所说的，这个世界的黄金跟白银的价格是涨是跌呢，根本不是他们有多稀缺，而是美国它到底想让他们涨还是让他们跌。各位，你想过为什么全世界的国家都在抢黄金，就唯独美国不争不抢吗？而这呢还只是最表面的第一刀，因为同时发生的第二件事就更可怕了。大家都知道，美国政府明明需要的是大放水、降息跟印钱，对吧？但是他现在竟然准备任命一个最反对大放水的美联储主席上台，为什么呢？然后你就会发现，这个消息一出来呢，当时美股的7巨头全部暴跌。所以这下半场到底会怎么上演呢？最重要的是，新的一年我们到底如何布局呢？如果你不想成为这盘局下半场的牺牲品，甚至希望可以借这个机会跨越阶层的话，那么你可以订阅我的频道，因为你预期我后续会给你更多的资讯。而如果你怕自己听完以后就忘了，等于浪费你的时间了，那么你可以为这部影片点赞，这样影片就会自动的存在你的播放列表里面，让你随时可以回来跟着去做。首先，虽然有点不公平啊，但我还是要先公开一些付费内容的心法，不然呢是没有办法跟新手同频的。大部分人投资之前呢，想的永远是怎么只赢不输嘛，但你觉得这有可能做得到吗？就算连股神巴菲特这种有内幕消息的人呢，都不可能做得到的。所以当亏钱是在所难免的时候呢，我们思考的逻辑就必须要反过来了，思考的必须要是输家的战略。再简单点哦，就是为什么会输，输了怎么办？也就是说，你投资一个资产之前，不是先去思考它什么时候会涨，而是去思考它什么时候会暴跌。在它暴跌的时候呢，我们不做任何动作，像猎豹一样长时间的去等待，还有观察机会。当你避开了这些坑的时候呢，你的胜率自然就会提高了。那么各位，黄金白银什么时候会进入到熊市暴跌呢？你就要意识到为什么美国的资本家需要黄金暴跌了。我们人类从古埃及法老那个时候呢，就开始挖金子了，
挖了几千年，结果就挖了22万吨的黄金，就堆积成山了，对吧？但是这22万吨的黄金呢，绝大部分都是被做成了首饰，被个人收藏了，或者是锁在国家的金库里面了。这些黄金呢，它不买也不卖了。也就是说，虽然这个世界有22万吨的黄金，但是大部分都不会拿出来做交易的。你可以理解成，大部分的黄金呢，其实都是被冻结了。真正每天都在被买卖的黄金呢，也就只有500多吨。而这500多吨的黄金呢，就决定了黄金的价格到底是涨还是跌的。那这500多吨可以用来被买卖的黄金在什么地方呢？其实就是在美国的 COMEX 纽交所里面了。所以现在很多人说啊，黄金的价格在暴涨，是因为全世界的央行都在囤黄金。但是各位先搞清楚一件事，中国、俄罗斯、印度这些国家，他们买黄金呢，其实并不是在美国的纽交所去买的，他们是派代表直接去伦敦或者是瑞士的金库，直接把那一批批囤着不动的金子装箱子运走了。这种交易呢，都是私底下去谈的，直接付钱，直接把黄金搬走的，根本不会立刻出现在纽交所的报价屏幕上面。所以，就算全世界的国家年复一年了，不断的买走上千吨的实体黄金，这按道理来说呢，就会推高黄金的价格。但实际上，真正决定全世界黄金价格的，还是在纽约 COMEX 里面那区500多吨的黄金期货合约啊。再简单点呢，全世界国家买的叫做实物黄金，这些实物的黄金持续被他们不断的抽走，就货越来越少嘛。但是这些实物的黄金呢，都是私底下交易的，普通人是买不到的。他们买了之后呢，就囤起来了，就被冻结了。所以央行买黄金，这个是一个利好黄金的一个因素。但真正决定全世界黄金价格是涨是跌的，还是在美国的 COMEX 里面。就那些可以用来每天大量买卖的黄金啊，因为只有这些黄金是流动的。那么当全世界的金价都是美国 COMEX 里面的黄金来定的时候呢，美国的资本家就发明了黄金期货这个东西，来把金价掌握在手上了。一开始的时候你就说了嘛，你现在只需要60万的押金就可以买到1000万的黄金期货了，这就是杠杆。那这有多恐怖呢？我们算一笔账吧。COMEX 的仓库里面真正放着的黄金呢，只有500多吨，对吧？这500多吨的黄金呢，价值也就是900多亿美金吧。但你会发现 ，COMEX 每天竟然有1400多亿美元的黄金期货在那边做交易啊！也就是说 ，COMEX 的仓库只有500多吨的黄金，但市场上在那边买卖的黄金呢，却有900多吨。那这多出来的400多吨黄金是怎么来的呢？就是透过杠杆期货凭空的变出来的。我拿着60万就可以买到价值1000万的黄金了。反过来，我是不是只需要60万就可以做空价值1000万的黄金啊？所以，如果今天我想要把黄金的价格砸下去，让它暴跌呢，我手上要不要把价值900亿的黄金都拿出来卖呢？不需要的，我只需要拿60亿出来做抵押，就可以卖出一张价值1000亿黄金的期货合约了。意思呢，就是我承诺1个月之后我会卖出1000亿的黄金，所以市场上呢就会出现了价值1000亿的黄金将会在1个月之后卖出的这个承诺。那么大家就会去想啊，有这么多的黄金在1个月之后要卖出了，那大家第一反应是什么呢？就是马上跑嘛，我现在就要提前的卖掉实物的黄金嘛。也因为这样，无数人同一时间卖掉黄金，黄金的价格就会暴跌了。但是当1个月之后，如果没有价值1000亿的黄金可以卖出，那会怎么样呢？我最多也就亏掉60亿的押金而已啊。简单来说呢，资本家只需要用60亿的成本，就可以让全世界的黄金蒸发几千亿、几万亿的市值了。这就是杠杆跟期货的恐怖之处。再简单点呢，我现在用60亿做空了1000亿的黄金期货，黄金期货的价格是不是就暴跌了？那为什么实物黄金的价格也会跟着暴跌呢？啊，扫地僧，你刚才不是说了吗？国家去买实物黄金都是私底下去伦敦、瑞士那边搬金条的吗？那期货的价格暴跌应该跟实体黄金无关啊。但是刚才就说了，全世界黄金的价格是涨是跌呢？
都是盯着 COMEX 来定价了。比如说，我今天是个非洲人啊，我挖出了黄金了，准备卖给瑞士了。那我卖多少钱呢？不是我觉得这个黄金值多少就卖多少的，大家必须要有一个共识的。比如说，今天 COMEX 的期货黄金的价格是$5000，那么我加上20块的加工费跟运费卖给你，就是这样去来成交的，能听懂吗？所以 COMEX 的期货价格呢，一直以来都是全世界实物黄金出厂的价格。这标价一跌呢，非洲挖出来的金子就要跟着跌了，那些卖首饰的金店报价也要跟着跌了，伦敦金库里面的金条账面上也要跟着跌的。哪怕这些金条呢是被冻结了，根本没有动过，那全都锁在金库里面，但只要账面上的价格跌了，那拿着这些黄金的人呢，无论你是矿场、银行、基金还是国家央行呢，你的资产价值也会跟着跌的。再直接点呢，美国的资本家可以用不同的方法，比如说这一次提高保证金，让那些加了杠杆的人爆仓了，这样就可以把黄金期货价格砸下来了。这样那些手上拿着实物黄金的人呢，就怕了啊，觉得自己手上的黄金不值钱了，所以也会跟着卖掉一部分，不然明天呢就会亏得更多了。于是呢就出现实物黄金的卖盘，而那些金店卖首饰的啊，看见金价再跌了，他们就会停止去进货，马上缩手再去等等，因为明天的金价可能更便宜嘛，那这样买盘也就消失了，所以实物黄金的价格就跌了。能听懂吗？听不懂也没关系的，你就记着，美国只需要透过黄金期货就可以操纵黄金的价格了。那这一切都不是我瞎想的，美国国务院的机密文件几年前被解密了之后呢，里面清清楚楚的写着，美国1974年就想好了一个叫做毒丸计划了。什么意思呢？注意听了，重点就来了。1971年的时候呢，当时的美国宣布美元跟黄金脱钩了，就是你拿着美元呢，从此就不能在美联储换得到黄金了。以前全世界之所以愿意用你的美元来做生意，是因为美元可以随时换成黄金嘛？那美元比黄金带着更方便，所以才会用你的美元嘛。但你现在告诉我啊，美元不能换黄金了，那我还不赶快把美元都换成黄金吗？所以当时全世界的人就直接抛售美元，抢购黄金。黄金的价格呢，从35块瞬间就涨到了200块了。这个时候美国就急了啊，你这么搞下去，我的美元不就变成废纸了吗？所以资本家就把门关上了，然后就出现了这个毒丸计划。我直接读给你听啊。为了防止黄金重新的货币化，我们必须要把它从货币变成投机品。那怎么变呢？就刚才说了嘛，搞个期货出来。因为在1974年之前啊，全世界的黄金定价权都是在伦敦嘛，伦敦就是啊，你给我钱，我就把金条卖给你。所以如果我们想要把这个黄金的价格砸下去啊，你就必须要把金条搬出来卖，那这太累了，太贵了，美国也没有那么多的金条，所以他们就在纽约开了一个纸黄金的赌场啊，你不需要有金条的，你只需要有60万的押金了，你就可以做1000万的买卖。你想要买黄金可以的，卖黄金也可以的，甚至你可以先卖后买。就算你没有黄金呢，你也可以承诺未来去卖出黄金，这就叫做空嘛。再直接点嘛，就是把黄金变成一个赌场。然后发生了什么事呢？1974年 COMEX 推出了黄金期货之后呢，黄金的价格就直接暴跌了50%了。全世界之前卖美元抢黄金的国家呢，他看着手上的黄金暴跌了一半，脸都被吓到跟美元一个颜色了。为什么呢？他们会去想，黄金现在被美国变成了赌具了，如果我国家手上囤的都是这些赌具，那万一明天这个黄金再跌一半，那我们整个国家的资产价值就会再跌一半了。那这样我回去怎么跟老百姓交代呢？再简单一点嘛，就一个国家的央行，它不可能把价格波动这么大的资产作为储备了，因为这储备代表的是你这个国家有多少财富嘛。而这时候呢，美国的资本家就走了出来了啊，告诉你把钱都借给我啊，买我的美国国债，我每年给你5%-6%的利息，这个又安全又稳定，价格又不会很波动的这么夸张。而且你拿着美元呢，你可以在全世界做生意，
而黄金呢，你放在金库里面，你还要花钱去请人看着，你1分钱的利息都没有的。所以你现在是央行的行长，你会怎么选呢？所以自从毒丸计划出来之后呢，全世界央行都在做一件事，就是卖黄金买美债。各位，我们都知道以前的世界霸主就是大英帝国嘛，几百年以来就囤了无数的黄金。而这个毒丸计划出来之后呢，黄金的价格暴跌，英国呢就宣布说要把手上1半的黄金卖掉了，而且是持续3年不断的卖。那这个消息一出呢，无数人当时就跟风做空黄金了，然后黄金呢就真的崩盘了。而英国几百年囤回来的家底呢，就以地板价贱卖了。也就是说，当全世界不断的去囤黄金，不用美元的时候呢，美国就会开动这个毒丸计划。OK， 你们把黄金的价格抢高了，那我就用期货把它砸下来，让你们全部高位的接盘，底部的贱卖，直接洗劫一个国家的财富啊！这就是黄金会进入到熊市的原因。那现在告诉你呢，然后呢，你知道了这么多就能赚到钱了吗？这句话我不想讲的太好听，但我必须要跟你说实话，大部分的人投资赚不到钱，甚至长期亏钱了，不是因为他们笨，而是因为他们一直是用赢家的思维去过输家的人生。你以为你在研究市场，但其实无数人只是去找理由，去说服自己去买自己喜欢的资产。你以为你是在等机会去看看不同人的分析，看看扫地僧是怎么讲的，但其实你只是在等一个人出来，保证你不会输钱。你只是不想听你自己输了之后去负责任。你以为你在学习呢，其实你只是在收集资讯，你从来没有建立过投资的逻辑。各位，我可以把整盘大局都告诉你，但你也不一定会相信我，我也不可能100%的完美的。而你能在我身上拿走的，真正可以让你长期源源不绝赚钱的，是一套输家的战略。既然我们注定是一定会亏钱的时候呢，那有没有一套方法可以让自己就算亏了5次的钱，只赚了2次钱，但是最后都是赚的比亏的多呢？如果有这样的方法，你还怕亏钱吗？最重要的就是你有一套自动保护机制，就这一次黄金白银突然暴跌了，但是你依然可以保护好你之前赚回来的利润。而这套系统呢，不仅可以用在黄金、白银、比特币、外汇，最重要的是用在股市，因为无论是美股、港股、台股，都是我们赚钱的主战场。2026年，我把这一套全新改良的投资系统呢，放在一堂公益课里面，也就是完全不收取任何费用，但是名额非常的有限。我呼吁你赶快在影片描述上的第1条链接走进我们的投资改名培训营吧。那既然这个毒丸计划这么厉害，为什么现在还有很多的国家又开始抛售美债，然后囤黄金了呢？08年金融危机的时候呢，美国疯狂的去降息，直接把利息降到0，甚至是负码。那负利率是什么意思呢？就是美国政府跟你去借钱，他不但不用给你还利息，甚至你把钱借给他呢，你去买美债呢，理论上你还要付给他利息了。而且他还不断的去印钱，让美元不断的贬值。以前我拿着100万的美元呢，可以在纽约买套豪宅，那现在豪宅的厕所都买不起了。那我的国民辛辛苦苦的把美元赚了回来，我借给了你之后呢，我利息没有了，你还给我的还是贬值的美元，那还玩什么呢？而真正让无数国家开始卖美债囤黄金的，其实是在22年俄乌战争之后啊。当时美国说要制裁俄罗斯嘛，然后直接就把它几千亿的美债都冻结了。原来还可以这么玩的，就我美国借了你的钱，但是因为今天你去打架了，我为了制裁你，所以呢先不给你还钱了你手上的美元全都冻结了，那这很合理的，对吧？所以在22年之前呢，全世界的央行每年买的黄金也就200-300吨。但是22年之后呢，每年就超过了1000吨了。这3年多呢，黄金从1600涨到了今年最高的5600美元了。那么问题就来了，美国为什么会允许你们这3年多以来不断的去卖美债买黄金呢？为什么会允许黄金的价格暴涨呢？他如果要去打压黄金的话，其实随随便便都可以像这次一样提高一下期货的保证金，就可以把黄金的价格砸下来了。那为什么他现在才动手呢？
美国就看着你去买啊，你买的越急，价格拉得越高呢，他就越开心嘛。为什么呢？因为你买的价格越高呢，你后面就会被套得越深了。等到你买的差不多了，金库也被搬的差不多了，美国才会开始行动的。随随便便上调一下保证金呢，让无数人爆仓，黄金的期货暴跌，然后让你央行手上的实物黄金价格呢也跟着暴跌。你想想嘛，那些央行他们这几年卖美债买黄金，把国家几千亿的外汇储备一点一点的换成金条运回自己家的国库里面了。金价在最高5600的时候呢，如果他们手里的黄金是价值10000亿的话，那么现在金价跌了21%了，他们手上的黄金资产一夜之间呢就会蒸发了2000亿了。那这时候如果你是这些国家央行啊，你的老百姓去问你，你把美债卖了换成黄金了，结果呢就亏了几千亿，那你怎么跟他们交代呢？当你的外汇储备缩水了，你拿什么去进口能源、进口粮食呢？怎么去跟全世界做生意呢？那这就是美国要的效果嘛。他们不需要把你的黄金抢走，不需要把你的金库砸掉，他们只需要让黄金的价格暴跌，让你的资产负债表自己爆掉。所以毒丸计划呢，全是在黄金价格暴涨了之后才会启动的。因为最后你就会想啊，完了，黄金这个东西太不稳定了，还是美债安全一点。然后呢，你就会开始偷偷的卖掉一部分的黄金，然后买回美债。1999年的英国呢，就是高价接盘，低价贱卖。2016年的加拿大呢，甚至是把所有的黄金储备都卖掉了，一两都不剩的。为什么？因为你拿着黄金呢，就是一种煎熬嘛。黄金价格暴跌了，但是美债每年现在有3%-4%的利息，所以只要你拿着黄金，你就是在流血，这就是毒丸计划了。这一次如法炮制，用在那些卖美债、买黄金的国家身上，那这就是下半场，也就是收割的环节。但问题就来了，这一次会不会不一样的呢？刚才不是说了吗？现在买黄金的那些国家，每年都搬走1000多吨黄金啊。但是现在纽约 COMEX 的仓库里面能用来交易的黄金呢，也就只有500多吨。也就是说，现在的定价权会不会已经从美国转移到其他的国家手上了呢？就是现在有一群国家，他们手里面囤着越来越多的实物黄金了，而 COMEX 的仓库里面的黄金呢，却越来越空了。如果你仓库里面的金条被他们都买光了，那你的期货合约能兑换什么呢？兑换空气吗？简单点，就好像最近白银就准备出问题了，就是 COMEX 在下个月有4亿安士左右的白银期货合约就要到期了，但是 COMEX 手上可以用来交易的白银呢，只有1亿安士左右。简单来说呢，就是我跟 COMEX 下单，下个月我要买4亿安士的白银。这个合约呢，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的，结果 COMEX 打开仓库一看，他手上就只有1亿安士的白银，那剩下的3亿安士，他拿什么给我呢？他拿不出来呢，就叫做违约。违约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你承诺过的事情你做不到，而一个交易所连合约都兑付不了的话，你觉得全世界还会信他的报价吗？黄金也是一样的。那对啊，比如说现在你用印度的黄金跟 COMEX 手上的黄金去比呢，印度是有880吨的， COMEX 只有500多吨的。那黄金的定价权现在是不是已经在印度的手上呢？对啊，印度确实有880吨的黄金，但是美国手上却依然还是有8100多吨的黄金，只是它没有拿出来交易而已。你看嘛，这排名第2的德国呢，也就3000多吨黄金。中国这几年好像买了不少的黄金，但是也才2300多吨。也就是说，全世界拿着最多黄金的国家呢，依然还是美国，只是说在流动可以用来交易的黄金呢，只有500多吨而已。也就是说，除非这个数据是假的啊，你今天可以走进美国的金库里面去证明它根本没有这8100多吨的黄金，否则美国表面上呢还是黄金最大的庄家。但是毒丸计划的这第一刀才刚开始，是不是就代表黄金跟白银的熊市开始了呢？我简单的说一下我布局吧。
我在黄金跌破5000亿左右，也就是蓝色那一条线分批的止盈了。但是你会发现，黄金跌到了橙色那一条50天平均线之后呢，就马上反弹了。现在黄金的价格呢，依然在橙色50天平均线上面，也在150天和200天的平均线上面。简单来说呢，就是这最近50天、150天还有200天买了黄金的人，他们大部分人的买入平均价都还是比现在黄金的价格低的。那再简单点呢，就是大部分中长期买了黄金的人，到现在依然还是赚钱了。而白银也是一样，它跌到了50天平均线之后呢，现在已经反弹了上去了，价格呢是在50天、150天、200天平均线的上面了。所以从图表来说呢，黄金跟白银之前几天暴涨了，它就涨得很快，那现在也跌得很快，也是很正常的。我们不能说黄金跟白银已经进入到熊市，然后去做空它了，因为它依然是在牛市，大部分中长期买了它的人呢，依然是在赚钱的。那既然他们依然在赚钱，他们就会有更大的耐心拿着黄金跟白银，这个卖压呢就没有那么严重了。所以黄金跟白银呢，这一次并没有做错任何事，我甚至可能等待一个低风险的进场机会，重新的买入它们。因为毕竟目前为止呢，黄金跟白银依然是跑赢了全世界大部分的资产了。可能他们是牛市的最后阶段，但绝对不是熊市嘛，只是波幅呢会变得很大，风险也会变大。而如果你想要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布局，如果你还没有走进我们投资改命培训营的公益课，如果你觉得投资是你一辈子迟早也要学的技能，那么你一定要赶快在影片描述上的第一条链接去报名了。但是我们必须要知道，美国的第一刀毒丸计划已经启动了，那第二刀呢？为什么要去准备任命一个不喜欢放水的美联储主席呢？这个才是最可怕的。但时间关系呢，只能在此结束。不过下一期你预期会怎么样呢？很多人每周都在等这一句，将会是重中之重。如果你觉得有些细节听不懂的，我建议你把我前2-3期的影片看完，因为逻辑都是环环相扣的。而如果你有更好的理解呢，也欢迎不同意见的兄弟姐妹留言跟我们一起理性讨论。好了，接下来我将会在每周日8点30分继续分享关于成为富人、企业家、投资家、达到财富自由的免费信息。如果你不想要错过，我还是呼吁你订阅我的频道，然后打开小铃铛，然后无私的把影片分享出去。我真心的祝福为这部影片点赞兄弟姐妹们早日达到财富自由。只要你们能在我今天说的内容里面找到1-2句话是有用的，能够帮助你自己的人生过得好一些呢，我就心满意足了。好了，我们下周不见不散，拜。